陈大慧居士，赚钱秘诀。德者本也，财者末也。张总实际上不太善于辞令，让他谈判去，他也没有学过西方营销啊，也没有高学历，但是他能够挣到4亿，可能以后还更多。那有人就问了，这么一个人我跟他学什么呢？他怎么赚来那么多钱？我也想得到钱，钱从哪里来呀？各位，大学里面讲了一句话，财富是怎么来的，讲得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这个是真理。我们出去给这些家产上千万、上亿的大老总做汇报，他们听了之后，深以为是。那我们的先祖他们说的是什么话呢？德者本也，财者末也。我在第一天就拿讲台上这个鲜花给大家做比方，我说他3天之后，你看，他真枯萎了。什么原因呢？他没有根呐。你那个钱财赚到了，你那个房子、车、名也好、利也好，拿到了手里之后呢？他不是你的，你只是替人家保管，或者是暂时有这么2天拥有。7天之后他就走了。德者本也，财者末也，什么意思呢？财富福报是结的果实，你有了根，这个财富它自然就来了。我们今天人就莫弄明白，天天去找这些花朵、苹果、桃子来摘，结果你什么都得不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莫有苹果树，莫有桃子树啊，谁让你去摘呢？谁让你去无常地占有呢？各位，财富是自己的德行常养出来的。我们明白这个就会知道，大学里面讲，有德才有人呐，什么意思呢？你有了德行啊，你才能有人。人是什么呢？就是跟随你创业的这些员工啊，你手下有人跟住你走啊，你有人脉，什么原因呢？你有德性，有了人之后怎么样呢？有人此有土啊，那个土用今天的话来讲，就是市场。有土子有财，自然这个市场，你的客源就来了，你的财富就来了。大家看，在德性和钱财之间，还有2个什么呢？一个是人，一个是土啊，不是前面德性。我们的人才加上我们的市场，这3个都不管，直接就想要那个钱，怎么可能呢？乐凡四训上说了一句话，我们一定要记得，百金财富必是百金人物，千金财富必定是千金人物。在古代有一个县官，人家侮辱他骂他，旁边有本事的人看出这个县官了不得，他面不改色，那真是如不动。有人就讲，这个人能够受得起侮辱，承担得了这重责任，他绝对不仅仅是当县官的料，至少他能够当巡抚啊，用我们现在话叫省长。后来果然很快就升迁了。你看他的福报往上走，这个地方装不下，他福报大呀。这个人当了巡抚之后，又受到别人的侮辱，他还不动，反过来皇帝给他加官进爵，给他鼓励呀。哎，你看这个人怎么样呢？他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反应，所谓宠辱不惊啊，侮辱，莫什么感觉，你夸我，也没什么感觉，这个人呐，他福德太深了。有学问有眼光的人一看这个人将来是宰相，了不得，后来果然是宰相。曾国藩说，这个人太厚重了，不是一般人，心胸开阔，容得下。我们再看今天的人，挣了点儿钱，马上就不行了，人就横住呆住了，说话也不像个人了。孩子一毕业，笑话爷爷奶奶，你没文化，看不起爸爸妈妈，他的灾祸就要出现了。另外，
中国古人还讲相由心生，境由心转，这是真理呀。你仔细去看，你看我们张总，他往那儿一坐就不像个要饭的是吧？为什么呢？你看他心宽体胖，你看他说的那个话，270万，还不了，就算了，不要了。你听听这个话，多大的心量，所以他有4亿，那是他的心量感召来的呀，他受得了啊？像咱们100块钱，岳父岳母啊，你爸你妈跟咱们急了1000块钱，现在还不还咱们，你斤斤计较，你要是想发财致富那是做梦啊。我们今天钱少怎么来的？行有不得，反求诸己啊。你天天斤斤计较，打个比方吧，咱们先看现在这个西医医院里的，你看他愁眉苦脸，脸色铁青，看住你莫好气，什么病快说，然后给你开点儿药，你有病去找他看，你仔细看，他好像比你那个病还重，这能是个好医生吗？上一次我们给一个企业去做汇报，我说你们的业务员业务经理呀，我跟你这么讲，你的产品再好都卖不出去。为什么呢？我说你看看他们那样子，愁眉苦脸，刚回家骂完媳妇儿，打完孩子，出来之后呢又恨爸爸妈妈家里穷。他那个样子啊，真是脸色铁青，拿住你们这么好的产品，跟人家皱皱眉头说，你快买吧，特别好啊。他怎么可能卖得出去呢？这不莫名其妙吗？各位，身心和谐是一切的根本呐，身心怎么和谐呢？你得有德行啊，你天天缺德，都是恶的能量，你怎么可能赚得到钱呢？那有德性的人，我那天跟他们开玩笑，我说垃圾他都卖得出去呀。为什么呢？让人生欢喜心呐，和气生财，真理呀。所以你看张总讲的这个话，他的样子，他的行为，都是跟天地的德性吻合。这话是什么意思呀？看天地有一个最大的德性，老子在《道德经》里讲得非常的清晰，儒家也讲天地有好生之德。什么叫好生之德呢？这个人，他走到哪里，他帮到哪里，就像太阳，他只要是出来，永远是普照万物啊，给万物都带来光明、温暖、生长。太阳的德性啊，他没有任何私心，他绝对不会说，我不喜欢这儿，我绕过去，莫有啊，太阳是普照啊。所以，你看看张总刚才讲那个话，穷苦人包括那些急需钱财的人，这个钱是我的，那我也给他。太阳也是，热量是我的，那我也给你，天天给呀。天地的德性有一个特点，生长万物。故宫西北角楼对面有一个南牌坊，那牌坊上写住4个字，我每次从那儿过都受一次教育，大德曰生，天地之间最大的德性是什么呢？生，生养万物。你跟任何人在一起，你不伤害人家，你还帮助人家，那个福报，那个心量啊，太大了。你的心量如果要是能跟天地一样，天地的财富不止4亿呀，那4亿太少太少了。所以说，我们今天才明白，古人所谓与天地合其德，跟天地的德性吻合。你说我做不到，你稍稍靠近一点儿，心胸打开一点儿，你那个财富就了不得呀。我们今天为什么得不到财富？我们不但是达不到这个，而且还相反，跟父母都斤斤计较，跟亲人都斤斤计较啊，什么给的多了，给的少了。各位，太缺德了，要给予呀。所以中国古人讲，舍得，舍就是重子，得呢，就是果实。舍
作用力，德就是反作用力，这是真理，牛顿第三定律呀。我们要知道，舍，先舍什么呢？刚才张总讲了一句话，大家听到了，张总讲，我们要舍财呀。你说我莫有钱财，我舍什么？各位，比这句话还要再基础的，你舍什么呢？把我们的自私自利要舍掉啊，把你那个小的心胸，那是障碍呀，先把它们舍掉，你能把心胸扩开，先让自己变成一个百金人物，你的百金自然就来了，然后再变成千金人物，千金就来了。一切财富福报的根源是什么呢？是我们的心量，这是真的。此话怎讲呢？我们只要有了这个大心量，好心量，保证你说的话，别人说不出来，你绝对是讲大善人讲出来的话，你做的事情，绝对是大善人才能做出来的事情。你的言语，你的样子，你的行为都是大善人的那种样子。大善人莫有一个是穷光蛋，有人说了，你这魔做汇报，你不就是个穷光蛋吗？你现在把你的财富捐得差不多了，没人给你开工资了，你不就没钱了吗？各位，对，我现在是不需要钱，我跟各位讲，我做义工这几年，我所到之处，那些老板，老总跟我说一句话，说，你只要说你要多少钱，你说吧，说个数，马上就给你。我不缺钱呐。有时候我们出去做汇报，主办方很客气，派很好的车来接我们，让我们住好地方。有的老师说，我们要不要朴素一点？我说咱们随缘吧，这也是人家东道主的热情，再有这也是教育呀。什么意思呢？我舍掉自私自利，我舍掉了一切，很多人都说，你穷光蛋，你能得到什么呢？你看，我是这里面最穷的穷光蛋，我一出门奥迪在门口接住我们，那是首长坐的车呀。我本人不需要坐这个车呀，我好多东西我都舍掉，你为什么还坐呢？我就是要告诉给那些不相信的人，穷光蛋照样有好车坐呀。大家要相信，你只要施舍，你一定能得。你说，我怎么证明我的心量啊？各位想一想，他莫还我那200块钱，我就老惦记住，告诉你，你就200块钱的命，你不要想住4亿，你听了也白听。这个绝对不是讲笑话，这是真理，只不过我讲的通俗一点，好懂。张总刚才讲了，270万不要了，还不了，算了，给他们了。各位，你学不来。为什么学不来？不是你莫有那270万往外舍，而是你现在200块钱你都放不下呀。你不要天天羡慕人家张总怎么这么有钱，莫什么想不明白的，人家的心胸就这么大，行有不得。反求诸己，处在那种人生的困境，你不愿意帮别人，你不愿意帮别人，别人绝对不愿意帮你。为什么呢？孔老夫子讲，己欲达而先达人啊，己欲立而先立人。什么意思？你自己要想先发达，你自己要想树立起来，你先得让别人发达，先让别人树立起来，这是真理呀。所谓敬人者人恒敬之。范仲淹从小就有那重救天下的心，宰相不让他当，让谁当啊？人有善念，天地佑之，那个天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自然规律。你说怎么就给了他呢？你仔细去看，这么好的一个果实啊，把它剖开，这里面有一个种子。你仔细观察张总的说话，他的言行，他有一个好的种子在里面藏住呀，就是那颗心。
所以大家就知道了，身心和谐，修身，大学里讲，修身的前面是什么呢？格物、致知、诚意、正心、修身、齐家、治国、平天下。在修身前面四样是修心的，格物、致知、诚意、正心，全是修这颗心的。心好了，心的力量是无量的，孝经里面讲，光于四海，真的是光于四海。我们明白了这个，才知道财富是这么来的。张总有一个最好的特点，五伦关系里面父子有亲，长幼有序，夫妇有别，君臣有义，朋友有信。而他这个人最讲信用。那你说，讲信用，现在不讲信用不是能赚钱吗？讲信用不就赔钱了吗？各位，他曾经跟我们讲过，他张选的信用啊，你给我拿一个亿，拿多少个亿来呀，都不换。咱们能不能试验一下？能试验。张总拿起来电话说，你那边给我发价值2000万的货。人家一听张总的声音，对方马上就给他发，不要钱，过后再付。那他为什么呢？他相信张总。这就叫诚信的价值啊。我相信张总再打个电话说再给我发多少，整个打了一圈电话，一分钱没花，价值10亿的货都能发过来。为什么呢？大家都相信他，所以他这一句话是他的信用的代表。他是张璇呢，一听他说的，我们信。他值多少钱呢？10亿、100亿都不止啊。我们就知道诚信就这么重要，就这么值钱。